重要，老板真重要。要到为母代志时，迄个时阵又叫一个做剑师傅叫剑锋，要来做剑，又搁有记这个剑锋，为了要保护伊自己，做了两口剑，一口紫光剑，一口青锋剑。剑搁在紫光剑，轮到江湖当中，被我的老爸来收买。会当来将他收买了后，随西啊，万岁就将这个青锋剑赐我一百一名。哦，哎对，这两支剑，那是朱雄同体，两支剑合一，人称天下第一剑。所以我后尾才想尽办法向皇上造罪。原来白一名，伊也意愿帮通我。安一个罪名，白一名，就此出来离开世间。原来这支剑，既然白玉珍所刻，介意李文昌，十二文昌害我拿来做个替死鬼。哪一个人已经死啊？是青锋剑还是我？要不我爱白玉珍，以后绝对会来救手。所以这摆。功劳拢是全我哩，哪里哪里，这嘛是你想的啊，对无？我嘛无法度讲讲，人啊做伫啊恁兜啊，青锋剑嘛伫啊恁厝的，哈哈，我不知。放心放心，我这个人吼，袂暗藏人的人情，以后我若去红天达之时吼，绝对有你的份呐。这是我送你点的暗算。